就是你说的，让我把泳衣带上，好玩的地方。对啊，这地方不好玩吗？你看看那么多人，又凉快，多舒服啊，泡着嘛。我告诉你，我绝对不是想看你穿泳衣的。哎，让开！不是，我真没带衣服，天哪！我说错了，我去拿东西了，让开！你快过去吧，我去拿东西。让开，你吃啥了？哎呦，螺蛳粉呀！我怪不得胖臭，哪来的？胖的。呦，美女不，这美女的特权哦，不错哦啊！你下了就有吃的。你拿东西呢？我们炉子坏了。炉子坏了。对，我刚试了一下，打不上。炉子坏了，你买了那么多菜，那我们今天这样吧，你看他们不是有炉子吗？啊，螺蛳粉都给你吃了，我们去找他们打平衡。人家凭什么叫你给你打平衡？螺蛳粉给你吃了，这就发挥你魅力的时候了。看什么？你看那西瓜、葡萄，还有饮料。你看这是西瓜、葡萄吗？啊？哇，累腿，然后这一腿。我开玩笑的。你是要水还是要这螺蛳粉？我要螺蛳粉。我去。那、你一个人啊？啊。这水果你的吗？你吃吗？这么大方啊！我就不客气了。我们一起打平和嘛，我们那边烤肉，你吃水果。啥啥啥啥？吃水果呀？蜜酒这西郊水泡的水果是比较甜哈。那要看什么腿嘛。娇妞妞，我们去吃烤肉走。我就不去了，我在这里坐一会儿。哎，别客气嘛，我们都吃了你的水果了。吃嘛，随便吃。啊，你们就问我。那么客气，搞得。走，吃烤肉走。你这么招小朋友喜欢啊？来，给你。干啥？帐篷。小姐姐扭到了，你大长腿小姐姐扭到了，你赶紧的吧。哈哈。哎，小姐姐。哎，你咋又来了？扭到了，扭到哪里了？扭到这个螺丝拐拐了。这里。哎呦，扭的有点凶，我帮你喷个这个吧，喷个藏红林。喷的啥东西啊？这个藏红林，我帮你喷吧。不用那你自己喷吧。这个你扭到了很有用的，你喷上去揉个三四分钟，然后它止痛效果很好的。揉一下它，揉到发烫。谢谢。哎，这给你吧，给你了，送给你。这个你平时不止扭到了、摔到了，然后腰酸腿疼，你坐久了，哪里不舒服都可以喷一下的，揉一下的，效果都很不错的。不咋好意思啦。哎呀，别客气嘛，别那么客气。是啊。啊？要不我们也回去了吧？走吧。怎么样，感觉？还可以，我觉得，哎，居然能够这样动了。哎呦，里边也扭到了啊！不是，这个石头的确太容易崴到了。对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那我扶你起来吧，没事。没问题，不用了，我睡了，休息一会儿。这个，你拆着吧。给你了，你拆着吧。那就谢谢了。不用。那我们先回去吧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
吃。哎，能留个联系方式呀？留啥联系方式？吃了水果就行了，还留联系方式？走吧，收拾收拾收拾东西。行，把垃圾收了吧。